三角梅不开花只长叶，很多花友认为只要浇浇水就可以。实际上没有零元素，它是开不了花的。有也是稀稀拉拉几朵。看我的三角梅只见花不见叶，就是定期使用这个通用缓释肥，每月一小勺撒在盆土上，你会看到花儿原来能养这么美。因为里面含有丰富的氮磷钾以及花卉所需多种微量元素。家里的发财树、兰花、月季、不开花的盆栽，所有土培花卉绿植都能用，价格也便宜。 点击左下角小黄车就能买到。